膨胀，可以再发烂一点，没关系。不会啊，我觉得发的不错啊，稳稳的发。不要膨胀，小朋友。
他想要上去把他压住，结果他太慢跳，球就过了。对，然后再把顺利。所谓的顺利，把他当个理数。来啊！来！接分！不行啊！我来！这个，我的接脚，对，注意球，这个，我来，打过脚，这个，又聊天嘞，给我聊天嘞。我来，来哦！对，没错，来哦！对不起。我来！对。高，你会低手吗？你做刚低手。我来！来啊！看球！帮忙！小哥！上去！最高！跳水！我知道。把握！
发就好，发就好。发就好，稳稳的。来啊！哎，好巧哎！跑不去。这边说3号在送球。其实这里还补了，这边的有人说好3号，然后就放掉。来啊！这个。对，好巧哎！来啊，开球！有8秒哎，慢慢来。
我的。